原标题，这位殉职干部生前留下的最后照片，很多人看哭了。2018年6月29日，又一位扶贫干部在扶贫路上殉职，年仅38岁。他是云南昭通大关县玉碗镇人大主席王文贵。当天，王文贵在走访建档利卡贫困户及核查查产业考量产业过程中发生交通事故，因伤势过重抢救无效，因公殉职。王文贵依照王文贵因扶贫工作殉职后，很多网友看着他生前在微信朋友圈所发的生活工作日常，不禁热泪盈眶。不回家的丈夫父亲，2016年1月，王文贵挂钩大关县老街村脱贫工作。在整个脱贫攻坚期间，王文贵一直带领所挂村和分管部门的干部职工山上下山，进村入户。最初他和妻子只是周末夫妻，随着工作的深入，他们经常几个月也无法见上一面。而他们的孩子刚刚才满一岁，妻子曾瞒赖过他，但最终妻子选择在一个又一个周末电话中给予他支持和鼓励。2016年11月10日，正值玉碗镇整镇脱贫出列接受第三方评估，也是全镇脱贫攻坚工作最艰苦、最关键的时候，他们的第二个孩子降生了。当时王文贵在高寒边远的蜘蛛湾片区域下乡入户，作为丈夫和父亲，在家人最需要他的时候却无法陪在妻女身边。他满身泥泞赶回镇上时，天色已暗，连饭都来不及吃一口，只是向领导说了一句，我老婆今天生孩子了，我今晚想回去看看，明天一早再赶回来。一转身，王文贵不禁潸然泪下。对于家庭，这个有着铮铮铁骨的汉子心中满怀内疚。扶贫路上危险重重，大关县所在的昭通市是云南省贫困面最大、贫困程度最深、贫困人口最多的地区。昭通市11个区县中有10个被列入国家扶贫开发重点县，大关县是其中之一。大关县蜿蜒曲折的山路，大关县海拔从490米到2785米，到处是 V 字形山谷，再加上弯多路窄，江河纵横，地质脆弱，塌方频发，在这里行路开车随时可能发生意外。这样的环境里，扶贫工作不仅艰巨，而且危险重重。经历交通事故后的汽车，6月29日下午16时28分，王文贵和老街村总支书记肖才杰、玉碗镇挂钩工作人员欧阳克斌在核查查产业及考验产业情况后，返乡途中发生交通事故，王文贵同志身负重伤，经市第一人民医院抢救无效，不幸遇难，年仅38岁。肖才杰、欧阳克斌二人目前伤情稳定，事故发生前同事在玉碗镇职工交流群发送了2张王文贵与群众交谈的照片，并留言，主席走访玉脱贫户玉碗镇工作群里王文贵最后的工作照，谁也不会想到这2张照片竟然成了王文贵最后的照片。这2年他的时间都去哪里了？王文贵自2016年挂钩大关县老街村脱贫工作后，带领老街村干部职工和驻村扶贫工作队深入走访老街村，摸底调查，这不是一份容易的差事，要了解村民的实际困难。王文贵和工作队经常不分昼夜走村串户，倾听村民反映的问题意见，及时提出对策及建议。他的足迹踏遍全村26个村民小组的每一个角落。王文辉与同事入户调查，为了帮助贫困户脱贫，王文贵想尽办法解决贫困户的住房和道路问题，帮助他们因地制宜发展半山茶叶种植园、河谷地带果树种植园、黄牛养殖经济带和烤烟种植产业。为了确保产业发展能够顺利落实，实实在在让村民获益，
王文贵带领干部职工长期往返于村社道路上，周末召集村民开会，与农户座谈，集中办公成了家常便饭。老林盘村民小组的石顺业老人，儿子出门20年没有回家，于是一直独居，家中已停电半个多月。王文贵知道这事，特地上门帮老人把电接通，并动员老人搬到集中安置点居住。王文贵为困难群众接通电线，7月5日，王文贵遗体出殡，大关县当地为王文贵举行奠念仪式，除了亲朋好友、领导同事，现场还有超过30名他帮扶过的贫困村民，他们一大早从80公里外赶来送别王文贵。仪式上，几位贫困村民与王文贵家人一同难过落泪。王文贵遗体告别仪式，59岁的廖存普因一条腿残疾，丧失大部分劳动力，生活贫困。他告诉小新，这几天都很难过，今天无论如何要来送送王文贵。他多次到我家鼓励我说，腿脚不便下不了地，可以养养鸡鸭。他也为我带来了一些政策扶持，现在我们家有了养殖，收入也增加了。廖存普说，感谢他。来源：中国新闻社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